各位觀眾朋友對廣告之後，繼續收聽持教規則。嚟咗禮拜新聞幕後，同大家強烈關心嘅企業嘅經濟轉型。而且唔少嘅嚟到現場嘅來賓，同我做出片嘅係中華經濟研究站嘅涂橋下涂先生，杜老師您好。盛燕好，各位觀眾大家晚安。你個禮拜歡迎嗱一個來賓係來自淡江大學財經嘅李國強李教授，老師您好。盛燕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謝謝兩位老師來到我們節目的現場。那其實我們今天想要關注的兩件事情，相信我們的觀眾在這個過去這個禮拜的新聞當中一直有聽到，包括 APEC 跟這個 CPTPP。首先我好奇的請教一下，就是我們也長時間關注亞太經合會，可是這一次之後，我發現很多輿論開始講說，這個這麼重要的這個區域經濟整合的這個會議，怎麼這一次顯得不但沒有什麼實質的進展，好像還有一點倒退。我不知道老師怎麼看，那又為什麼會這樣子？是不是在這樣的倒退之後，變成以往我們這將近30年來我們都很熟悉的由美國主導，然後其他我們這個亞太的國家一起配合的這個區域經濟的這個模式，好像運作不下去了嗎？的確啊，這一次的APEC 會議，由於有這個美國總統川普參加，然後川普總統自從他上任之後，他就一直主打一個美國優先的這樣一個政策，而且他在上任的第一天就宣布說美國要退出 TPP， 所以早在今年初的時候，大家就感覺到啊，這個美國在國際上要扮演一個自由貿易領導者的這個角色，可能會有一個很大的變化。果不其然，哈，在這個 APEC 今年的峰會裡面啊。他當然就是延續着他上任以來的一個政策，這個對很多的這個APEC 會員國來講啊，其實是一個很難接受的一個事實。為什麼呢？因為如果我們去看 APEC 它成立啊，它在1989年成立之後呢，其實在這個 APEC 的每一次的會議裡面呢，主要都是由美國還有加拿大這些學者在推動一個亞太地區的經貿的自由化、投資的自由化的這樣的一個政策。那在1990年代的時候呢，首先我們就看到了，在1994年有一個 NAFTA， 也就是北美自由貿易區的成立。那在那個時候呢，整個東亞地區可以說是沒有什麼自由貿易協定或者是自由貿易區這件事情。對，如果說有的話，主要只是東協國家他們彼此給予了一個優惠關稅待遇。是，所以呢，90年代末期啊，整個在亞太地區啊是沒有所謂的自由貿易協定的。那美國還有加拿大這些學者在 APEC 裡面，他就不斷的推動這些經貿自由化的這些觀念。所以呢，到了2000年之後呢，亞太地區的國家是真正的去接受了它這個所謂經貿自由化，其實是對彼此都有利的一個這樣的觀念。所以呢，那個時候呢，美國的這些經濟學者還提出了一個所謂的 competitive liberalization， 就是一個競相的自由化，因為他看到整個亞太地區很多國家都在積極的自由化，積極的簽署自由貿易協定。那到這個過去的這10幾年，也就是進入21世紀以後，我們真的看到亞太地區啊簽署的自由貿易協定非常多，現在大概已經超過150個以上了。好，所以這個過去這10幾年啊，真的可以說是美國所主張的經貿自由化的開花結果的階段。但是呢，就是沒有想到說川普上台之後，辣手摧花了。對，他就是認為說，美國目前存在的這麼大的這個貿易赤字，他要怎麼解決？他看到的不是一個更高這個叫什麼位階的一個美國在全球的經貿領域裡面這個所扮演的一個領導者的角色，他看重的就是他們當前國內的就業的問題。美國本位主義。對對哈，所以他就一直主打他是美國優先。其實這個政策實施下去的話，其實是很危險的。因為如果說其他國家也都認為說我自己優先，保護主義刺激了。對，那就有可能會造成從自由化變成貿易壁壘。對，變成1930年代大蕭條的一種狀況。那我就這樣子問後，老師剛才講到美國的貿易赤字，我們很清楚，川普這次他針對對象當然還是中國。在過去這段時間，我們不斷地聽到習近平高舉自由化，然後也高舉全球化。可是，就像這個杜老師現在講的，
在美国不再是我们这个区域自由化架构的共主的时候，难道中国不会想说，哎，好像可以换我来领导大家，而且我就在亚太啊，我现在是世界第2大的经济体。可是显然中国没有这样的条件吗？为什么在短时间之内，如果川普主政下的这些自由化没有办法正常运作，有没有可能找到新的共主？没有错，这个刚刚杜老师也讲得非常清楚哈。我们知道过去这个很多的，包括前很多的这个区域经济合作的这些，包括这个2000年这个 WTO 哈，那包括了这个 TPP， 那无非就是美国呢，他想去制定世界的这种贸易的游戏的规则。但是呢，刚刚杜老师也提到了，那川普上任之后，发现说哇，那过去这些规则虽然是美国来主导来制定，可是呢，这好像是看起来是美国让利。好，所以也造成了这个很多的这个失业啊，所以他想要一改过去哈这种游戏规则，那他强调的就是一个这个美国优先啊，所以他呢这个舍弃了这种区域经济合作哈这样的一个这个模式，那改采这种双边贸易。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一次这个 APEC 会议，显然好像焦点是在川普在访问亚洲行啊，包括了这个访问中国、日本啊、韩国、越南。为什么？因为刚刚杜老师也提到了，这个美国过去的贸易逆差实在非常大。那这4个国家对美国来讲，那中国、日本、越南、韩国分别是第1名、第2名、第6名、第8名，那最大的贸易的逆差国。好，所以他试图呢，要从这几个国家去改善啊这种贸易的这个逆差哈。所以呢，这个川普退出 TPP 之后，那刚刚摄影主播提到了，那这个中国呢有没有机会成为共主？好像目前有这样的声音，好，那他有这样的条件吗？有这样的声音，但是有没有这样条件？我们看到哈，这个不管是在这几年的一些国际重要会议，包括去年的G20的杭州会议，包括去年在这个秘鲁的 APEC 会议，对啊，或者是这个9月初的一个厦门的金砖5国会议，是我们都可以看到啊，这个习近平呢他的谈话。他谈话呢，就是刚刚摄影主播提到的，他一定讲说，中国呢是想要这个去提倡这个全球化、自由化，为这个努力。中国呢希望把中国经济成长的这种果实呢，跟全球来分享。好，所以呢，我们看这几年，从这个习近平他推出的所谓“一带一路”啊，或者是他在 APEC 里面啊，他积极也去这个倡议的这种 FATTP 啊。所以呢，这些组织来讲，我们可以看到是它很有这个企图心啊，想要去主导它啊想要做的，而不是说我们所谓的 TPP 或者是这个 RCEP， 它想要自己来做所谓中国式的这种区域经济合作。尤其是一带一路，但是我们也看到，但他自己的经贸限制比大家都还要高，没有错。所以这个我要提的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实际上中国的这种很多的政策的开放，事实上跟 TPP 这种高标准是很大的距离。我们可以看到，去年底本来中国按照2000年的 WTO 里面规划，它是有机会时间到有机会成为所谓一个这个经济市场地位的这个国家。但是呢，欧美跟日本实际上都反对他加入，所以这个显然的是，一个是它开放程度不够，一个是惧怕中国的崛起，那对这些国家可能造成了，比如说美国这种失业，或者是所谓的这种贸易赤字的这种增加但是我们也看到，中国虽然目前不可能，也没有这样一个条件。但是不代表未来不可能。我们看到习近平在19大他的一个谈话里面，他也提到，这个在19大之后，他要积极呢对市场的这个开放，尤其是在这个川普呢在访问中国之后，你看这个中国马上释出大礼签订了2500多亿的虽然这个合约还不见得马上的这个生效成立，但是呢至少释出这个善意。那另外就是对金融市场的开放那显然对外资银行这个部分所以这个是非常明显的一个企图。假设就2位老师讲，让我想到在现在美中2强交锋之下，我们要怎么因应这个大局势的变化？比方说，我们去细看，在这一次最后公布的版本出现了几句话，让我都觉得有点匪夷所思。比方他讲说，承认合法的贸易防卫工具，还要共同改革 WTO 的机制。很显然的，其实就是老师刚才提到的，川普一心只有这个 American First， 他只想到自己。那亚太经合会以往对我们而言，其实我们很重视它。如果整个大局势往这个方向走的时候，我们的利益如何确保？
好，首先我们应该也从美国的角度看一看就是说川普他目前这样的主张到底可以持续多久？他为什么目前有这么强烈的这个 American First 的这样一个主张？那其实很重要的一个原因，当然他从美国的角度看是他有贸易赤字，但是造成美国贸易赤字的原因到底是什么？其实这是一个很复杂的因素。好，有它这个经济发展阶段的这个因素，也有这个几个大国之间经济体制差异的一个因素。是，就好像美国跟中国，它的经济体制是有差异的。也就是说，中国呢，它仍然是一个从这个社会主义国家转变过来的一个国家。在16年前，中国加入 WTO 的时候，事实上美国是真的是以一个大国的一个姿态，对，让中国大陆及早进入。那它的一个主要目的，当然是说把像中国这么大的一个经济体纳入到 WTO 制度之下的话，可以做跟它有更多的一个规范，也有更多的一个互动的一个关系。可是问题就在于说，过去这16年，中国大陆成长得太快了，是，但是它为什么会成长这么快呢？其实跟它的经济体制跟这个欧美的自由市场经济有差异有关啦。也就是说，它现在的这个经济体制被美国的一些，尤其是它的行政部门，像它的贸易谈判美国贸易谈判代表单位那些，他认为说中国大陆现在的经济是一个国家资本主义的经济，是以国家之力去发展它的经济，而不是自由市场那个自由。对，他认为说它还不算是一个自由市场经济，那只手还在里面。对，所以呢，目前刚才像李教授讲说，照理说去年的12月，在中国大陆加入这个 WTO 15年之后，其实按照他当时的一个入会条款，是这些欧美国家应该是要给中国大陆一个市场经济地位待遇这样一个状况。但是就是从实质面来看的话，目前中国的一个经济体制事实上又不符合市场经济，所以呢，欧美到目前为止没有给他的一个结果呢。当然，中国大陆也不服了。是，他说我已经经济改革开放这么多年了，然后为什么不符合？从邓小平讲到现在，习近平都第2任了。对。可是呢，欧美就认为说，你现在你国家以一个国家的力量去发展经济的这个成分的确是太高了。是，而且你的国营企业占到你整个国家 GDP 的比重也非常高，将近40%。所以说，在他的国营企业尤其他们的国营企业是接受到政府很多补贴的，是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美国跟欧盟就认为说，那我的企业怎么样去跟你这个接受到国家补贴的企业对，这不是一个公平竞争的一个状况，所以他就一方面。中国大陆他不甘心，他的时间已经到了，还没有办法取得这个市场经济地位待遇，这样一个条件。另外一方面呢，欧美又不愿意给他，所以中国就到 WTO 去告欧美。那但是呢，所以后来现在我们又讲到说，为什么在这一次的在宣言里面川普讲说我们要进行 WTO 体制的改革。对，因为他就认为说。目前 WTO 对于这方面的规定，譬如说这个不同国家之间这个经济体制的这个规定不够明确。当然我们所谓的什么叫市场经济，目前在 WTO 里面是没有规范的。那在15年前中国大陆加入 WTO 的时候，他们的条文上是承认说由这些进口国来定义什么叫市场经济。那所以根据欧美的定义呢，中国大陆就是不符合啊。所以这就形成争议啦。老师，那上半场我们先进行到这边。假设如我们现在的分析所言，APEC 渐渐走上我们不想乐见的末路，那会不会我们在 APEC 当中听到这个 CPTPP 有可能会是亚太经济自由贸易一个新的救赎？那我们在里面又可以扮演什么角色？先谢坤家共照起手的参考，留到现场来另外讲述。
欢大家轉到下半場嘅討論。李教授，我想請教一下，我們得知說明年的 APEC 要在巴布亞紐幾內亞舉辦，相較於今年的越南、岘港，它又顯得更加的弱勢。以地主國的這個國力來講，會不會讓我們對於 APEC 的這個未來更不樂觀？那在不樂觀的同時，是不是也看到一點點令人振奮的一些好消息？比方說，在 APEC 領袖會議期間，TPP 的這個11個國家好像達成共識，雖然說還沒有完成正式的談判，他們提了一個新的這個叫做 CPTPP。第一，未來的 APEC 我們還能有什麼期待嗎？第二，這個 CPTPP 與我們是不是會是我們一個新的救贖？好的，这个刚刚摄影主播也提到了哈，在这一次的这个 APEC 会议里面哈，但这今年是越南第2度啊，所以越南也不是没有经验。啊，实际上他也在事前呢，也做了一些这个先前的一些会议。那只是说，这些会议哈，这些议程的这种排定跟时程排定呢，觉得说，好像这感觉是有点仓促。那加上这个，我刚刚也提到了哈，就是这一次呢，这个川普呢，这个是刚好这个安排这个亚洲行，所以很多把焦点放在川普这个亚洲行这个议程上面哈。那川普在这个 APEC 的这个谈话里面，也显得这个他还是一贯的去强调他所谓的这个他想要去主张的是一个公平贸易这样的一个这个态度特别是在改善这种贸易的这种关系，而且是针对的中日韩越南等这些贸易逆差比较大的国家所以显然呢，这个川普他的这个心呢不在这个 APEC 上面他是在美国这个利益优先这个层面上所以呢，明年的这个 APEC 会议，我相信这个跟今年这个 APEC 越南这个会议，我想也不会改变太多，甚至更糟，甚至川普都不见得有意要参加。那这个对台湾来讲当然台湾这个对 APEC 而言，我们是在这个真的是在国际经济合作那比较唯一能够正式这个组织亮相这个场合，所以我想这个不管怎么样那台湾呢应该还是要极力的参加。那这一次的这个 APEC 这个一些这个首脑会议里面提到了本来这个美国这个奥巴马时代所提出的这个 TPP，那后来这个川普一上任就签署退出了退出变成这个11国。那11国呢一开始大家以为说哇，这个是不是由日本来主导？因为日本呢，这个那时候呢，这个已经国会甚至通过了那非常积极的去争取这个TPP， 希望能够快的这个生效所以这一次呢，这个在11国呢他们就重新改头换面以 CPTPP 来这个重新来进行这个谈判。那这个谈判里面当然它里面呢主要是废除这个冻结，不是废除冻结第20条款。那20条这个条款里面，为什么要冻结不解除那我的这个理解是说，哇，这个还是希望美国未来能够这个加入，保留，希望保留这个空间所以这里面呢，包括了所谓这个投资人跟帝国的争端解决的机制、智慧财产权、政府采购等等但是呢，这个我们也看到 CPTPP 这11国少了美国，事实上少了美国来讲，这个它的整个规模。它的整个效益，实际上这个已经大不如前那我们看到，不管是这11国，它的整个 GDP 占全世界的这种规模你看由这个37.5降到了大概是13点多。那它的这个贸易额占全球的这个比重也少了少了美国就少了非常的多。那对台湾来讲，本来这个 TPP。对台湾的这个贸易的这种占的比是大概35%左右，那现在这个少美国之后已经才接近20%，是所以这个少很多。那台湾这个还有没有机会？还有没有机会？我们现在也想，我们看到政府的声音也非常积极，说哇，这个也是一个机会啊。但好，老师是我打断你是。我想机会是所有人、所有国家都想要把握。那我们讲一些现实面的状况，我也听听两位老师的意见，包括我们以前听到这个也是客家节这前外交部长欧宏烈，他那时候刚好在讲这个问题的时候，我听到他接受媒体访问，他就讲说，我们要加入这个现在这个 CPTPP， 其实难度很高，因为不但要先跟其他成员签这个双边的协定，要获得所有成员同意才可以加入，所以现在就算第2波。我们可能也机会渺茫，我不知道就学界的这个看法是怎么样。那第二件事情就是说，其实未来如果假设我们有机会加入，因为我们也要调降关税，某种程度也会对我们带来一些排挤效果吧。
好，如果我们看这个问题啊，当然是不能够忽视实务面了哈。但是主持人刚刚提到说，从学术界的角度来看，如果说我们从学界，或是说从经济理论这个角度来看的话，我们当然是应该要这个抓住我们加入的机会了。只要有任何这个机会的话，我们都应该要加入，因为我们不加入的话，我们的出口、我们的法规制度哈都会受到这个因为没有加入而产生的一些负面影响。所谓在出口上面的负面影响，就是说我们的出口到这个世界各国的时候，我们要付关税，但是其他国家包括这个东南亚、亚太的主要国家，大概签的这个 FTA 都是20几个了，是10几个、20几个。那他们的产品出口到那10几、20几个国家的时候，都不用付关税，所以我们的出口就会受到排挤。对，好，那这个是从学术方面来看。另外呢，还有这个加入这些区域组织啊，尤其是像 TPP 这种组织，它的整合程度非常深。也就是说，它还是希望你的国内的很多的法规制度要跟国际接轨，因为你的法规制度跟国际接轨了之后，你才能够吸引更多的外人直接投资进入到这个进口国这边。所以这样子呢，才是促进经济成长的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动力。所以呢，这个也是一个经济理论上，我们应该掌握任何的机会去加入。是，但是呢，我们又要想到说，在实务面，我们像这个前外交部长欧虎念他这样讲，他说我们的困难度很高。那这所谓的困难度呢，应该指的就是说，我们在国际的外交的场域上，是不是可以跟任何国家一样的有公平的机会去签署这些协定？如果按照我们目前跟对岸的关系来看的话，马晓光那天说的话，他说跟我国有邦交国的都不准跟这个，摆明就是断了我们要加入 CPTPP 的这一条路。对，如果说两岸关系不改善的话，那以中国它目前的这个态度的话，我们要加入这样的一个经贸组织，的确是非常困难，甚至我们要跟任何的跟中国大陆有邦交的这些国家去签署双边协定 FTA 都不行，对，都有问题。但没有 FTA 就没有 CPTPP 啊。对，所以从实务面来看，如果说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克服两岸之间在这个方面所形成的一个争议的话，其实我们干脆就是期望这个 CPTPP 不要成功哦。这样子的话，我们受到的排挤，因为大家都没有关税优惠，对，反而对我们比较好。但我也讲一句，其实没有美国的这个 TPP， 虽然多了2个字，多了这个全面进展 C 跟 P，comprehensive 跟这个 progressive， 事实上它已经不弱原本美国当时所提出来的那个规模跟它能发挥的功能。所以这个 CPTPP， 就像杜老师提出这个这么特别的看法，会不会某种程度上，我们就算没加入，然后如果它没有形成，而且照现在来看，连中国对它都没有兴趣，我们不用费太多心在它上面。对，这个我刚刚非常同意杜老师所提到的这些论点哈。当然，第一点来讲，这个我们提到说，台湾为什么要去参与这个区域经济合作？那大家也知道，台湾是以外贸为主的国家那外贸对我们是非常的重要。特别是这个刚刚杜老师提到了那这几年所谓这个签署 FTA 已经成为一个流行那包括我们的这个竞争对手国比如说韩国，他就签了这个10几个这个 FTA 所以它整个贸易覆盖率，那这个跟台湾相较事实上是大了非常多所以对我们这些这个外贸也产生一些排挤当然，如果就这个产品来看。虽然我们这个台湾呢是以这个所谓资通资讯还有科技等等这些出口为主，但是呢这些科技产品来讲，现在有一个 ITA， 那大致上已经关税已经降到几乎是0那我们要特别注意的是说，台湾50%几。我们的出口是传统产业，对，那传统产业出口现在面临的这个很高的关税，譬如说，那台湾跟大陆之间的这种贸易依存度还是非常的高那我们比如说我们的鞋子、我们的雨伞。对我们的人很多那种传产，那出口到大陆去面临的关税，我们看最高还是有到10几%这样的关税所以就这个区域经济合作来讲，那我觉得台湾如果有机会
那我们还是积极的去参加。但是刚刚杜老师也提出来了哈，这个几个我们的困境。第一个来讲，那台湾去参与这种区域经济合作，我们的法规的调试，我们的这些开放的程度，那是不是有机会去达到这样的标准？比如 TPP 是一个非常高的标准，显然现在是还没有。对，而且是共识决。对，那所有这个成员国要通过只要一个反对就不行。对，一个反对就没有机会了啊。那另外一个是中国的压力。对，你看这些不管是 TPP、CPTPP 或是 RCEP， 哪一个国家跟中国没有邦交？大部分是跟他有邦交。它是世界第2大经济体，对，而且是对贸易的关系，这个程度是非常的高。所以这个台湾加入区域经济，势必会受到中共的这个阻碍。那刚刚杜老师也提到，那改善两岸关系其实是非常重要的。问题是，那个就是现在没有办法改善。